重磅消息！尼克斯用迪文琴佐将南德尔加一个首轮换到了森林狼的唐斯。在新赛季即将开始之前，两队做出这样的大动作是出于何种考虑呢？这个视频带大家看明白。从尼克斯的角度其实很好分析，尼克斯在引进大乔之后，他们在2到4号位的轮换十分充足，1、5号位的轮换各有问题。布朗森身后的佩恩勉强能在常规赛支撑，但米罗身后的西姆斯实在达不到一个轮换的实力。而这些年南德尔季后赛的表现差强人意，在常规时间也没法去顶中锋。况且他的技术特点和如今这支尼克斯还是否适配，这都需要打个问号。但唐斯不一样，他本就是5号位出身，在狼队他也时常在衔接段打5，而他的技术特点理论上也比南德尔更加适配，所以尼克斯在后场拿一个球员再搭上南德尔换来唐斯没有任何问题。唐斯的到来也能让 OG 在首发阶段往上摇摆，所以其实他们2、3、4号位的轮换仍然足够。尼克斯在引进大乔之后就被戏称为魏真版凯尔特人，如今引进唐斯之后，像不像把凯尔特人去年休赛期的操作都复刻了？唯一需要注意的就是薪资，换来唐斯之后，尼克斯的薪资涨幅了882万，已经无限逼近于2档土豪线，明年的状况也差不多。所以尼克斯的目的很明显，就是为了抓住布朗森如今的优质合同向冠军冲一把。这套阵容在布朗森签下新合同后很难维持。如果说绿军这边已经成为大山，那尼克斯也做好了破釜沉舟的准备。尼克斯很多年没有出成绩了，管理层和球迷的心态都无比狂热，收大乔、博唐斯，吹响了尼克斯冲击的号角。至于2年后该怎么办，谁在乎2年后？那森林狼呢？他们是怎么想的？要讨论森林狼如今的阵容，就避不开薪资。唐斯这个合同执行后，狼未来几年都会在2档土豪线上高居不下。交易做完后，狼起码明年就能降到2档以下。那他们只是为了薪资吗？这2年来，唐斯的出勤并不好，但上赛季他起码出战了62场，为狼队争夺前3立下了汗马功劳。没有唐斯，狼队也肯定过不了掘金。丢掉唐斯，狼队前场的空间更加便秘是可以预见的。但这个赛季4900万的唐斯还值得吗？在西部排名预测的视频里我说过，森林狼很在乎凯尔走后丢失的处理球能力，所以补进了英格尔斯。南德尔比之唐斯最有优势的点也就是在持球处理球方面，但他们会不会适配，季后赛的效果如何，这些都还不知道。所以对于狼来说，迪文琴佐同样意义重大。狼队休赛期选中了迪林汉姆，他被寄予厚望要担任起替补控卫，这事是有一定风险的。现在有了迪文，这事就算上了保险。迪文在尼克斯专心做起了射手，但在之前，在雄鹿和勇士都展现出一定的梳理进攻的能力。他虽然没法专职担任1号位，但在衔接段和华子搭档后场也完全够用。我会这么理解森林狼的操作：狼如果想夺冠，只能寄希望于华子升档。如果华子在未来2年的进步不够，那么狼队既没法夺冠，还要承担非常恐怖的奢侈税，并且还没法补强。所以唐斯成了问题结症，把唐斯拆成迪文和南德尔，这事当然有风险，但目标为变，仍然是寄希望于华子升档。与此同时，还降下了薪资，保有补强的可能，那何乐而不为呢？只是唏嘘啊，商业联盟终究是没得感情。